画的？你给我画的，可是他就不给我画。你是用什么画的？这个啊。用这个画的？你叫什么名字？这个啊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名字我太久了，记忆都不好了。盘点网络上的沙雕搞笑视频一。美女，我副驾驶有专门化妆的镜子。开门。下去。自己跑过去。快过。你别笑。回来。把书包拿走。哎呦我的妈！是谁敲开了我的邮箱？是他那贼大又透的心慌。我心那是大凉，情绪已经疯狂。谁？我是你爹娘。以后停车别在路旁，一定要开进停车场。有好子疯狂，让你防不胜防。哎嘿，有好子我是你爹娘。我在打人，我没杀他，我说把他剪在哪里了，把他下面给剪了，剪到我一样跟着你。你们呢？不要打，别打，报警，报警过来。报什么警？你不是说你没有吗？嘿，嘿，还呸！嘿，呸！哪里个筷子呸？哪里个筷子呸？嘿，嘿，还有呸，就是拔了一样，拔了，会拔了不？哎，对喽。这个叫干，这个叫拿筷子干。慢，好烦啊！还是看那个在不讲的有。Allora, sei? Prima tu così, Allora, pronta? Eccolo, clap, 3, 2, 1. No! 爸，叔第一次来到家里，不知道给您带点啥。我跟西瓜他说您是个警察，然后我给你带了个小偷。服务员，披萨给我帮我热一下。这都烤老了，我怎么吃啊？我给你上一个。我这么为难你，你都不生气啊？这是我工作，生什么气啊？不错，明天来我公司上班吧。啊，这不太好。年薪10万。多少？10万。那我还不是当故意。我没事总来他家吃锅子，就他家这个底料，哎呀，你就吃去吧，吃一回想一回，那真是的，那你就一瞅，肚子都舒服。